再说一次，你说怎样？我不睡觉是我的自由。非常好。那你就享受你的自由，好不好？好家伙，来爸要先睡了。爸爸，爸爸。先生给你吃鱼了，好好吃啊，好好吃。我不睡觉是我的自由。好，非常好。那你就享受你的自由，好不好？爸要先睡了。爸爸。